再來看台中的關會中心呢，對舊年底開始就直直攏有欠貨情形。目前這 O 型甲 A 型的貨呢，攏無到一禮拜的安全庫存量。佇中華是有業者來舉辦一個關會送烏魚子的活動，請袂少人來關會。關會車外口有袂少人咧排隊，攏是要來關會民眾。台中會疫中心為舊年底寒流開始，一直攏有欠貨情形，佮加上舊曆過年年假長，中部貨庫的存量到今一直攏無提升到安全的庫存量。這回中華有業者舉辦關會送烏魚子活動，要來響應關會。重點是算關會吼，幫助民眾安尼。關會是一個最好的活動，又可以領贈品，又可以促進新陳代謝。民眾哦，要來關會愛付出，所以咱用烏魚子來甲感謝。民眾比手關會一地，救人一命。台灣會疫基金會表示，中部的貨庫主要供應予台中、彰化、南投、雲林等4個縣市的病院，一日需要1800地量。但是統計到拜三透早，其中 O 型的貨敢若剩4.6公 ，A 型的貨6.6公，攏無到7日的安全庫存量。可能延續的是去年天氣寒冷，然後過年比較多天的一個假期，整個量沒有提升起來，這樣延續下來，在一個最基本的7天的量還是不足的。台灣會疫中心指出，根據氣象預報，刷落來可能會落雨，加上清明連假，民眾會去陪伴，也是安排佚佗。時到關會人若少，可能會愈欠貨。關會中心鼓勵符合條件的民眾會當定期關會，共同維持醫療用貨的穩定。記者楊淑晴，中華報道。